信大家在昨天晚上有关注粉丝团的都知道，我们今天邀请了那个男人来到了球场，这样造成了这个网络上一片的轰动哦。那呢，接下来这位那个男人来到现场，究竟是福还是祸呢？请大家把你们的眼睛目光移向大荧幕，让我们一起来欣赏这一次 Josh 为大家嗨爆中职的本日赛事抢先报。嗨嗨，我是 Josh。嗨嗨，我是 Josh。今天的比赛将由统一狮在主场迎战中信兄弟，那毕竟是在主场嘛，大家对于统一狮的球员一定都很熟悉了。我这边就不要再多提，不如就把时间拿来帮大家介绍一下中信兄弟几位特别值得注意的球员。首先是这个2019年世界棒球十二强赛的最佳三垒手，目前已经金手套五连霸的王威成，防守能力超级顶。同样的打者，今天注意一点啊，往三垒打就只是在送出局数而已。那修正一点，往游击打也不行哦。中信兄弟的游击手江坤宇目前也已经金手套四连霸了，往游击打也一样是在送出局数。然后也不止防守啊，中信兄弟的攻击能力也很坚强。中外手岳振华是一个很称职的核弹头，有速度，有长打，还很擅长做突袭短打，攻击手段非常全面。年轻的外手曾颂恩以惊人的怪力著称，台北大巨蛋的第一支中职季赛全垒打就是由曾颂恩所扛出去的。一旦被他打到球，我只能说非死即伤啊！强力左打者炸裂陈子豪，虽然去年陷入低潮，但是今年春训的他状况非常的火热，相信他可以把这个好手感持续的带到球季里面，带给各队的投手非常大的麻烦。当然也不能够忘记今年中信的重大补强，他们用了一张复数年约把陈俊秀给签了过来。虽然他们本来就有一个攻守两端都很出色的许基宏了，但是好球员没有再嫌多的，现在多了一个右打的陈俊秀，调度上就可以变得更加灵活，可以依据对方的先发投手来决定安排什么样的阵容，这当然就会让整体的攻击能力再上升。那说到投手的部分呢，中信的攻击能力这么好，在比赛前段取得领先之后，就是要有一个人来守住球队的胜利，这个人就是小黑吴俊伟。他的球速快，控球能力也出色，虽然过去他比较常担任中继投手的角色，但是以他的成绩来看，要担任球队的 closer 应该也是轻轻松松的，要从他手上打分数真的很不容易。好了，就大家介绍到这边啦。中信兄弟虽然说是对手，可是人家毕竟远道而来，我们该有的礼数还是要有，所以就你们帮统一狮加油，我来帮中信兄弟加油，这样子就两边都有顾到了。那就准备欣赏今天的比赛啦，中信兄弟加油。接下来邀请全场的队友用你们最大的掌声加欢呼声来欢迎台南棒球反指标人气 YouTuber 台南家。好的 ，Josh 来到了现场。虽然他穿着我们台南四百的球衣，但是大家不要担心，他身上有一个我们从台南天后宫过香炉的这个徽章，我们要来压制一下他的灵气哦。好的，那请问一下 ，Josh， 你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那我们今天的开球捕手邀请到的是莱恩，准备三、二、一，请开球。漂亮的好球，但是没有人敢接，掌声鼓励。好的，那也希望呢，这颗好球可以呢，为我们今天的世军开启了一个非常漂亮的。好，这个时候莱恩呢，要带着这一个打击板哈，到这个投手处来帮跟我们的教室一起合影。好，我们合影站远一点，站远一点 ，OK。好，这个经典画面请大家拍起来哦，好不好？那呢，也要再次感谢我们台南棒球反指标，谢谢我们 Josh 特别来赛前为我们进行开球，谢谢。